小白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小白。 九尾狐的心头血可以净化妖血，它沾上我的血之后，消散了修为。东皇，到这个时候你还护着这只小狐狸，我要你永世挚爱，常常锥心刺骨之痛。 灵树台下等我，我待会儿便带你回家。你又骗我！你看，九尾狐的心头血虽可以净化妖血，但像某尊苗落这样即可净化，是我远远不及的。若不是在阿兰惹之魔，你为我喝下你的赤金血。 这些我根本做不到，你骗了我那么多次，我误会了你那么多次，现在我们还在一起，是不是很有缘？帝君，别总赶我走。 你们以为这样就能杀了我吗？ 你们还不懂，你们这样是杀不死我的。
疯了吗？不要动啊！很疼吧，小白？不疼，我好不容易见到你，怎么会疼呢？你不该来这里。你做出星光结界，就是想带着苗璐连同苗医院一起灰飞烟灭。我虽然不是绝顶聪明，但是我喜欢你喜欢了那么久，我还是很懂你的。你说我要怎么送你出去？你为什么要送我出去？是因为我之前让你伤心了吗？那你也惹我伤心过，我们扯平了好不好？我想陪着你，你也想让我陪着，对不对？你说的没错，我的确想你来，我到哪儿都想带着你，就连雨花我都不想和你分开。但是不行，小白，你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你虽然不想带着我，但我怕是要先走了。冬花，我好疼。你说点好听的，哄哄我。你想听什么好听的话？说，你喜欢我。我爱你，我也爱你。